好，那你进来这个网站之后呢，哦，这个就是你的前台啦，前台解释。哦，那这边会有它的功能哦，比如说像你有发表过的文章哦，那你就可以知道说，你从这边发表过文章，你的网站文章有几个人看，多少人看。统计资料是说你到底从哪里来看啊？比如说从哪边来看啊，然后这个今天看的人数，昨天看的人数，啊，那流量来源呢，就是说从哪些进来看啊，但是这个都只是做参考而已，因为真正的数据要去从 Google 的网站管理员来看才知道。哦，那什么叫做 Google 网站管理员？那个后面会跟你讲啊。那观众呢，这个也是大概哦，从 Chrome 来看的比较多，还是从Windows 来看的比较多哦，这边都可以看出它的一个流量。那留言就是说你的网站有人留言，它就会在那边显示。那什么叫做收益哈 ？Google AdSense 就是说你可以看一下符合 AdSense 的资格，哦，就是说当你的网站至少是不是运行了6个月，如果说是的话，你的网站才有资格做 AdSense。那什么叫 Google 的 AdSense 呢？就是说，让我打开，我只要进来，这个叫做 Google 的 AdSense。有人光靠部落写部落格在赚广告费，一年就1个月可以到达5-6万块以上。他只要写文章，然后人家放广告而已嘛，像这个广告，这种都是广告，广告，广告。看到这个都是，刚才看到的这些都是广告，他光靠广告收益，1个月就5-6万块了哦，也有的更恐怖10几万的都有，哦，这叫 AdSense。所以如果说你们有兴趣的话，你们可以把部落格哦当做是你本业在经营，像健身的班长健身的也很适合，或是像那个拍照的也很适合，或者说只要你是比较适合写部落格的话，你可以去经营的，这样了解吗？好。没有，是它是依对方投的钱，然后指定说要指定到哪个部落格上面，对，就是人家下关键字，下完之后，他可以去指定多媒体的播网，对，他可以指定 Google 那边会显示说哪些部落格是比较适合你放，流量最多的，你就去放，那他就会收取一些费用这样子。Google 会收，然后分给那个部落格。对，部落格，对。部落格它收费是有一个标准，还是依照你的知名度。对，如果说你没什么，他就可能丢一些比较没人看的广告给你这样子。但是像这种的话，都很知名的。如果说你有打联播网，你一定要放。对。好，那什么叫广告活动？广告活动就是这个是帮你赚钱，这个是帮你花钱，就是这样子。你要让人家看得到，看到你的网站，就是用 Google AdWords， 就是关键字广告。好，这后面会跟你讲一点点。好，那网页呢？网页等一下我们会做，网页就是上面那一排，所以就刚才跟你讲，是不是要建立这个？这个就是网页。好，那版面配置我们会用到，就是说像你旁边这些小工具，就是这个。我只要点进来，这个叫小工具，小工具。但是这个又会结合社群 ，Line， 所以你社群和 Line 你都要会，听懂吗？所以我们学到这里会几项了，应该很多了吧？但是还没有完，这只是初期而已，还不到一半。所以你全部都要会整合进来你的网站里面，你才有办法赚钱，否则你是空壳这样子而已，这样了解我意思？好，那范本呢？范本我会用到，范本这个比较简单，这个叫做基本的范本。之后我们的范本会改这个 HTML，
这样了解？哦，所以当我们范本的话，比如说这块 banner， 这块 banner 要怎么改？我们就是必须会去看到它的解释原始码这里，必须知道说它的原始码是什么，我们才能够把它找出来，然后把原始码覆盖过去，再换成你的东西。这样懂我意思吗？哦，那设定的话就是这个发布网址是转址，你要转成你的网域的时候会用到，但是你这时候你又要懂 DNS。你们学到这应该想放弃了，举手一下。差不多吧，应该一半以上都快整完了吧？有人还举手，差不多啦。通常我上到这里，应该一半以上都想放弃了，因为考太难了。对啊，哪有这么多时间去搞这种东西？拿出4个小朋友比较快。这样了解一下。对啊。好，那留言呢？哦，这个是人家留言，但是你还会遇到问题。现在不是有脸书留言吗？那你怎么看不进去？不好意思，你要到范本里面去玩 HTML。和你只能有一般的留言而已，你没有 FB 的留言，这样懂吗？那这个部分呢，有牵扯到 FB 的 API， 所以你要懂 FB 的 API， 你才能把它挂进来。对，就是很辛苦啦。好，那进来这里之后呢，第一个我们要先把它的语言格式调成应该是看有没有台湾，应该有台湾。啊？加8，我看一下台湾是什么。台湾。做的这么小。台北，你要选择台北，这样了解吗？那日期格式呢？你就是就不用去动它，这样了解啊。好的话，你就先储存。第一个你要先改这个，不然的话你的发布的时间会不准。那 Google SEO 在抓的时间就会不准，这样了解哈。那搜寻偏好呢？这个之后我会再跟你们讲什么叫做中继标记哈。那错误导向这个哈。Google Search Console 这个是什么？就不是你做好网站之后就有用，因为你还要提交 Google 的 Search Console， 让他们去索引你的网站，这样懂吗？那 Google Search Console 又是一个问题，因为上次那一班有人上完之后提交要验证不会验证，那所以你要去懂 Search Console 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好了之后呢，你就到网页这里，你可以去新增一个网页比如说我就新增网页。那网页呢，就把这个打上去首页关于我再打在这里首页，然后发布，再打关于我，然后网络行销课程行销活动。4个就是这几个，你们先把它 key 好。那等一下我们把它放在上面这里好，给你们。